Hi everyone, I'm Teresa from Armenia. Having lived in Shanghai for over 2 years, I've always been fascinated by traditional Chinese culture. And now, here I am in this beautiful Tianzifang. And I've heard this place is like a treasure trove of Chinese cultural heritage. Let's go and take a look together. Hey, 老板，你这个是什么？你这个是篆刻，中国的印章。这个印章是我们中国的传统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之一。名字写出来，我就可以把它的名字翻译成中文，英文名字和中文名字刻在一起。那可以帮我刻一下我的名字吗？可以呀、画一幅中国画，它真正完整的作品是诗、书、画、印。一幅画如果没有它的印的话，那一幅作品它的价值就大打折扣。亲印刻好了这印章，要是把它亲出来，才知道它的具体效果啊。你可以把它亲在书上、画上都可以。哇，开心！啊，这里写着3分钟见相，我们去听一下吧。Don't move. Let's go. 哇，这就是你漂亮。从事这门职业是跟着我的父亲学习的，家传手艺。目前在天字坊呢，已经经营了11年，一生只干一件事，就做剪纸了。哇，这家店看起来很有意思。哇，这个在衣服上画画吗？对，哇，我们是把中国文化的元素，然后做成新的设计，然后印制在 T 恤上。我们的中国文化博大精深，有无数的瑰宝和故事。那我们从中国的历史、民俗，然后神话故事，日常生活当中汲取灵感。丝网印刷的技术来印制出来的，它能够把设计呢，保持它的一个鲜亮度，经久耐用。我们的 T 恤的话是日常生活中都能见到的，那它不仅是一件时尚单品，它更是一种文化的载体。哇，这个真的太好了，太漂亮了，是中国的龙。After visiting this unique little shop in Tianzifang, I was once again amazed by traditional Chinese culture. It also made me realize that culture truly serves as a bridge